哇，完了，玩不了了。哎，你的而且鞋 vintage 复古鞋，换吧。哇，你这个鞋真的哇，好看吧？好看了，今天涂吧，开心就好。有点好看，你知道吗？这有点好看。还可以。谢老板，天儿，艺兴每次都是穿着那个造型师给他搭的那种衣服，然后帅不过1小时就跟我们一起到地下去干活，一身的泥回来。一心哥吗？而且他穿不了那个雨鞋，为什么？他觉得那个雨鞋太薄，然后他不爱穿袜子，所以他就老觉得像直接踩在地上，所以你一定要穿他自己的鞋，就他会穿类似像这样的鞋到那个淤泥里面去工作。我的天哪，太精彩了！我等会儿要去他家。去艺兴家吗？对啊，啊，我也想去。但是你已经在飞机上了。是的。我怎么有点可怜这个 bro 啊？很漂亮好吗？好，我知道。